看分裂。我也去看了分裂，好看，好看，都好看。那我们就再来这个新的卡通电影的主题曲。对，因为迪士尼要唱到迪士尼的主题曲是才蛮厉害的啊，真的。对，是那我就上次就李玟嘛，唱那个花木兰。对对对。然后这次就是阿拉丁这一首，所以一定要分享给我们现场，来点掌声鼓励好吗？谢谢。礼拜六热情一点，感谢感谢，尤其是咱一雄摇滚区的朋友，谢谢。感谢。嘿嘿嘿，丢丢丢丢，谢谢你。我心中有一个。